多谢议婷来看南投的消息。南投县民间乡七星阵地碉堡工程为2018年整修完了，煞囥伫遐用。所以讲，民间乡公所为了要活化这充满特色的空间，特别举办这个碉堡的市集，邀请在地生意人来这卖物件，和消费者会使食到在地美食，同时了解在地文化。民间乡七星阵地碉堡工程，伫咧过去有真侪军事碉堡，冒设炮台军事设施。不过时代演变，虽冇整修过，不过嘛渐渐可能用无咧改插。为了活化地方特色，民间乡公所特别邀请在地店家来摆摊。这一些碉堡在我们经过乡公所的努力整顿以后，我们希望能够吸引更多的人能够来到这个地方。现场下真侪游客来到现场参观，唔但特色市也嘛真侪亲嘴体验，真侪在地民间人看到碉堡有生活力，拢感觉真欢喜。即摆有人像啊办这市集安尼真闹热，真好。游客变多，嘛充满军事气氛的碉堡工程，变个真无共款。嘛有够侪人熟悉民间的特色好所在。我是李文，想要关注体育的朋友们，记得收看52动起来，然后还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赶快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